放学回家，第十一天的课结束了。感觉比昨天好一点，今天的课估计上的稍微有意思点了。我上课基本上就离不开手机啊，用谷歌翻译来查很多的词啊。我觉得这个语言培训啊，就是重复、重复再重复啊。估计学语言也基本上就是这样吧，重复的变数多了，好多话、好多内容啊，你就能听懂了，好多词你就能记住了。我不是说嘛，现在没有压力了，反而轻松一点了，上这个课。反正就那么一期跟着学呗，就天天，天天跟着进度来，能听懂多少算多少。没准坚持学上那么一期啊，就能学进去了。对了，就今天听同学说啊，好像蒙特利尔已经有这个肺炎的疑似病例了，但是这个消息目前还不可靠啊。这消息目前还不可靠，还没有经过这个证实。我还专门搜了一下新闻啊，没有这方面的报道，也没有官方的声音。啊，只是道听途说吧，所以在这儿要特别强调一下啊，就是不可靠消息，别到时候因为传谣被这个蒙特利尔警方抓进去拘留了啊。所以听说了这个消息呢，虽然不可靠，但是也提醒了我们啊，就是一定要小心啊！一定要小心。在这期间啊，你美国那一例就说明问题了嘛，就是他到了机场的时候啊，测量体温没发现他有问题啊，他是自己身体不舒服，去求医的时候才确诊嘛。我觉得在这期间吧，还是少去人多的地方。得当成那个当年的那个非典一样去预防啊。这玩意儿它就是靠飞沫传播的话，你光戴口罩是没有用的啊。有一个被传染的那个主任医师吧，好像说，他说他被传染的主要原因呢，就是没戴护目镜嘛，对吧？你不可能天天戴着护目镜戴着口罩，所以说呢，那你就少去人多的地方吧，还是要注意吧。不管在现在情况不同了，你不光在国外，不光在国内啊，你就在国外也得注意了啊。
因为现在你很难说有多少从武汉出来的人啊去了这个美国或者是加拿大，还包括其他国家。现在越来越多的国家都有确诊的病例了啊，咱也不知道武汉那所谓八个传谣的现在人怎么样了。这武汉呢，解决问题的能力不咋地啊，但是解决提出问题的人的能力是超强。2003年到现在，也才过去了不到20年啊，十几年的时间啊，17年啊，历史就又重演了。而且这次的这次的问题，可能我觉得不亚于2003年的非典啊。现在我觉得最怕的就是人的重视程度不够。信息是比那时候传播的速度快了。这两天我发现我朋友圈里这个满天飞啊，就是这种肺炎的这个消息啊，满天飞啊。看来就是越来越多的人都重视这个问题了。不光你重视啊，你得让你家里所有的人啊都重视起来，让你的家人啊、所有的朋友啊都重视起来。很揪心这个事儿。不管怎么样吧，希望大家都能平平安安的啊。在这个时候呢，都能这个照顾好自己的家人。这段时间呢，也得在国外的朋友也得密切关注疫情啊，就是毕竟现在在就中国人啊在国外的越来越多了，而且又是赶上这个中国的春节啊。不光武汉有回到各地老家的，还有这个武汉从武汉出发去到各个国家和亲人团聚的啊。不管怎么样吧，大家都小心吧，都这个密切关注疫情的进展情况。不光要这个关注官方的新闻，非官方的消息也要多注意了解情况吧。啊，事实证明啊，你要只关注官方的信息啊，是完全不靠谱的。啊，因为官方不是说这个可控，一直都是这个可防可控吗？但实际上不是啊，对吧？
好了，今天就分享到这儿吧，再见。